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顶尖赢家节目，我是李建明。昨天外资一口气大卖台股216亿昨天大盘的话也是重挫102点。我相信如果你昨天有盯盘的话，你会觉得很恐慌老师大盘怎么杀起来又急又凶看到联电、联发科、台积电纷纷重挫，而且再度的破底。这也就是因为投资者你之前在高档的时候，你没有把我的劝告听进去嘛？因为之前我已经告诉各位了，大型的全指股的话你要避开嘛。反而你要把资金去挹注到去年财报不错的第一季财报很绩优的中小型的绩优电子股嘛。如果你有按照我所告诉各位提醒的，你有做这个趋吉避凶的这个动作的话你把大型的重量的全指股卖掉，转进一些业绩成长的这个中小型的绩优电子股的话，投资朋友，你今天应该是非常开心而且重点就是今天大盘是大涨116点把昨天的跌幅全部吃掉。我们看到今天大盘一吐怨气看到这个大陆股市今天又再度改写7年新高，大家都觉得台股怎么表现这么弱势今天它就涨给各位看，因为今天大盘是开高走高嘛，收最高。你看大盘的指数的话有突破昨天的高点昨天如果你光看这一根黑 K 棒的话有很多人告诉各位量大收黑多头的走势结束又说可能是什么头肩顶头部形态。那今天作何解释呢？所以光看 K 线是没办法去研判大盘的后市的。你看大盘如果真的要走空的话它必须什么？必须跌破这个颈线的位置嘛？有没有跌破？没有嘛。它没有跌破颈线位置的话你就不能说这个是个头肩顶嘛，反转向下的形态。而如果说没有形成头部的话会不会反而形成一个 W 底？将来会见真章所以趋势的力量凡人无法挡。你选对好的标的的话你一样能够轻松的获利就比如说你看5289的乙顶我说是一言九鼎嘛。你看今天5289的乙顶是不是大涨，而且再度改写历史新高，有吗？好，8096的勤雅的话你看在2根涨停板之后的话昨天的话也是大涨再创新高嘛。今天涨多拉回有没有关系？回档量缩所以你选择这样好的标的的话就算大盘破底，何惧之有？好，另外的话你看这个无线网络通讯的6216的 GE 今天为什么没有爆大量，股价却能够再创新高？你看今天的 GE 表现是可圈可点所以现在你要想的是怎么去挑选好的标的赶快搭上标股的列车时间不会等各位你如果锁定一些财报亮丽的、法人认同的、好进好出的绩优个股的话只是赚多赚少的问题嘛。那如果抱着一些弱势的股票的话你看，比如说你看昨天2303的联电真的是很惨，跳空重挫。2454的联发科也是一样跳空重挫不要跟股票谈恋爱联发科是因为它的竞争对手势力相当的庞大抢单嘛，所以就算你看到老师联发科去年的财报不错今年第一季的话也是非常亮丽重点就是未来嘛，我们股价永远是反映未来。一些好的标的的话你当然要领先市场做个布局就好像你看这个6285的启基为什么今天能够亮灯涨停板，而且再创新高？它背后到底有什么故事？如果你想要了解的话你可以利用今天我们盘中的我们的一个服务专线打电话进来，我会告诉各位到底启基它背后有什么利多的题材。那为什么在启基连涨4天创新高之际，我还是这么看好？不管如何的话我真的希望投资者如果你看我网络 TV， 你认同了我的一个分析，你也觉得我推荐的个股真的是不错，可是每次的跟标股擦肩而过，有没有一个能够让你买在标股起涨点的机会？有。你今天只要想尽办法把电话拨通的话
我们有一个呢免费标股体验的机会啊。所以投资朋友，如果说呢你想要去呢尝试看看什么股票呢是能够一买进呢就狂飙大涨，不小心涨停板涨不停的话呢，今天呢就是你绝佳的机会。电话拨通，自然财运亨通。我们下周见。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